女星蒋欣过去因演出电视剧《后宫甄嬛传》的华妃一角知名度大开，人气也跟着水涨船高。平常大多是化着完整妆容现身的她，最近罕见在微博公开两张私底下脂粉未施的素颜照，引起大批网友关注。只见她放下一头飘逸长发，面露浅浅微笑，虽然少了平常的红唇跟眼妆，让人差点认不出来是她，但是甜美的模样仍然相当迷人，尤其是光滑细嫩的肌肤，更是另一票网友都惊呼连连。另一张她穿着米奇图案上衣的休闲打扮更是受到大批网友好评，纷纷直呼美死我了，大赞她的美在发光啊。